接下来方程老师要讲解的是直线排列。那直线排列，我们上一次有讲到阶层 ，n 阶层啊，比如3阶层，那就是3乘2乘1，就是1乘到3呐，1乘2乘3，或者3乘2乘1，5阶层就是1乘到5，或者5乘4乘3，一直乘到1这样子。好，那2个不同的物品排成一列，总共有几种排法？还记得吗？好，那我们会说用6个数字排成一个6位数，那数字不重复，这样总共有几种排法？好，那它有6个位置，3、4、5、6，我们分步骤完成。第一个位置，这6个数字是不是都可以排？所以它有几个可以选？6个。那第二个会剩几个？5个，因为用了一个，它的数字不能重复，数字不能重复，那就剩下5个。那分步骤完成有什么原理？乘法原理，所以这样乘，对不对？好，那第一个有6个选择，第二个5个选择，接下来呢？4，再来3、2、1，所以这个是不是就是6阶层，可以吗？好，6阶层。那如果是现在如果有7个数字排7个位置，那会有多少？7阶层。那如果 n 个不同的东西排成一列，那这样会有多少种 ？n 阶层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这个就 n 阶层，因为第一个会有2个选择，再来就少一个 n 减1。好，你这最后一个当然就剩1个可以选。好，总共 n 个嘛。好，所以这个就是 n 阶层。那当然这个题目我们可以把它算出来，这个答案是多少？这是10嘛，这是720，对不对？那如果说我们不是排成6位数，是排一个4位数，也就是说这6个数字要不重复，那排个4位数当然要用4个啊，就是6个数字选4个出来排成一列。好，那这样子的话，第一个有几个可以选？第一个数字的地方有几个可以选？6个，有6个数字了，所以第一个位置有6个可以选。再来呢？是不是这里会要把其中某一个写上去？是不是就剩下5个可以选？因为它数字不能重复，所以剩5个。再来4个，再来3个。好，所以像这样子的话，它其实是什么？就从6个，它有6个不同的数字，从6开始乘，往下乘。那总共有4个数字的4个位置的话，那它就是乘4个数。6、5、4、3，那就乘起来。这个就是你的答案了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那当然这个可以把它乘起来，这个是360了啊。好，那如果是 n 个不同的东西取 m 个排成一列，那这样共有多少种方法？好，那也是一样啊。当然这个地方我们先把它定义一个东西，就叫做，注意看PNM。所以 PNM 的意思就是 n 个不同的东西选 m 个，然后排成一列，那就是这一次啊。所以这个其实就是 PNM， 对不对？但是 PNM 究竟是等于多少呢？好，究竟是等于多少？刚才已经有讲了，就是你现在排成一列是取 m 个，那第一个位置有几个可以选？ n 个不同的东西嘛，取 m 个出来，就是这 m 个位置，要把 n 个东西一个一个排在这边。第一个位置有几个可以选 ？n 个，再来 n 减1，再来 n 减2，n 减2，那一直到最后一个是要 n 减多少？n 减掉 m 减1，因为总共要乘几个 m 个嘛，对不对？那乘 m 个，这里已经有一个 n 了，那接下来减1减2，所以这里要减掉多少 ？m 减1，对吗？这样可以吗？就是这里1、2、3到 m 减1，只有 m 减1个，再加这一个刚好 m 个，是不是这样？这里有没有问题的？没有。好，所以这个地方它其实这个 P n 取 m 就是 n 个不同东西选 m 个排成一列，它的答案就是 n
乘上 n 减1乘上 n 减2，一直乘到 n 减掉 m 减1。好，那你如果没有括号的话，就是 n 减掉 m 加1啦。好，那这个东西我们刚才讲的这个像6、5、4、3，如果你要把它写成阶层的话，这分母本来没有写就是1。如果你要把它写成阶层的话，我可以乘上2乘1，分子分母乘上2乘1的话，那分子的部分是不是变成6阶层？好，所以这是6阶层。那分子呢？2阶层，对吧？是不是这样？好，那我们要问说，这个2阶层跟我们刚才的这个6个选4个有什么？6跟4啊，6个不同的东西选4个，那这个2阶层的2跟这2个有什么关系？是6减4，对吧？好，所以这里本来是6个，如果从1到6，那是应该有6个，可是它只有4个而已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补多少？是不是要补？本来有6个，如果1到6应该要有6个，可是实际上你只有乘起来只有4个嘛，是不是？所以你应该要补几个？是不是6减掉4那么多个？所以这里分母的部分就是这个2怎么来？就是6减4。好，所以如果问你，如果是7、6、5、4，那这个可以写成多少阶除以多少阶啊？如果是7、6、5、4啊，7阶除以3阶，好，那这个3阶怎么来的？是不是也是一样？7如果要到1才会7阶嘛，对不对？那减掉这里有几个？4个，是不是剩下你就要乘分子分母都要乘3阶层，可以吗？这3阶层是不是就是7减4啊？所以这个3阶层其实可以写成7减4这么多阶层，可以吗？好，那我们回到这里，这个也是啊，这个如果要写成上面要写成 n 阶层的话，那底下到底要除以多少？n 减 m 阶层，因为这个要 n 阶层的话，一定要乘到1嘛。这里会有 n 个，但是这里才 m 个而已啊，所以你要补乘以多少个 ？n 减 m 个吧，这样问题。这里上下补了以后，它就上面就真的变成了 n 阶层，底下就要多出一个这个。好，所以这个地方它除了可以写成这样，也可以写成 n 阶层除以 n 减 m 括号阶层，这样可以吗？有没有问题？还没？好，还有来，那我们再讲一下，就是说你有写到了这个 Pn， 刚才这个找到对吗？Pn 取 m 这个东西，写这个意思就是说，从 n 个不同的东西选 m 个，那意思 n 跟 m 谁要比较大 ？n 就比较大嘛，对不对？你这 m 是从这里面选出来的嘛，所以你的 n 呢其实是大于等于 m， 好，所以写了这个以后，你就马上要有这个关系 ，n 就会大于等于 m， 可以吗？有没有问题？好，没问题啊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再讲，如果你的 m 就等于 n 呢 ？Pn， 这是什么意思 ？n 个不同的东西选 n 个出来排成一列，那不就是第一个这样吗？就 n 个不同的东西排成一列嘛，反正全部都要拿出来看，是不是这样？所以这个其实会等于多少 ？n 阶层可以吗 ？n 阶层。可是依照刚才的公式哦，同学依照刚才的公式，这个 Pnm 的话，它的公式应该等于什么？是不是应该等于这样？意思就是说，这个可以写成多少 ？n 阶除以1 ，n 减 n 阶层，对吧？是不是应该这样？可以吗？那 n 减 n 等于多少？0，所以这个是等于0阶层分之 n 阶层n 阶层等于 n 阶层除以多少才会相等？1，所以我可以知道说，这个0阶层要等于多少？就等于1啦。
对吧？是不是这样？是不是零阶层要等于1？所以我们就定义零阶层等于1哦。好，就规定，我们就规定，因为你这个依照这里零阶层，那零阶层就要等于1，所以我们规定零阶层等于1。好，我们之前有讲到说 n 阶层那个 n 呢是自然数嘛，对不对？好，从1开始乘。那零阶层它没有办法从1开始乘嘛，对不对？那可是它会出现，那出现的时候它就应该要等于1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可以哦。好，然后再来刚才讲的就是说 n 个不同的东西排成一列，其实就是 Pn(n)。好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这个 Pn(n) 就是 n 阶层 ，Pnm 就是 n 阶除以 n 减 m 阶，也可以从 n 开始乘往下乘 ，n 乘上 n 减1乘了 m 个，好，这里有 m 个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